我知道最近世界上发生很多事情，尤其是在台湾大选之后呢，大家觉得可能对两岸关系也好啦，或是对甚至对世界格局呢，会带来一定的影响。大家非常关切这题目。如果说你是对国际事务呢是看一看不看一看的话，那可能不一定能够拼得起来。所以等一下我们得花点时间呢，把现在就是当前我们碰到的一些国际局势帮大家整理一下，然后指出一个它大概走向，然后再看看它对两岸关系有什么的影响。那刚才主持人在介绍的时候特别谈到说台湾的大选，对，台湾大选是一件大事情。很多人都知道今年呢全世界有五六十场大选，那有几个国家的这个大选呢特别重要，台湾呢却是重中之重的第一个大选。那选完了就像刚刚主持人所说的基本平和落幕了，但是背后会不会带来其他的汹涌暗潮，那还有待观察。所以这个问题呢我们得先看看国际怎么反应。当然除了国际怎么反应之外，大家更关切就是那我们对应的中共怎么反应，他们对我们的选举呢第一会操控，然后第二对这个结果呢那未必会接受，那么对于这个他们不见得接受结果他会有什么样的反应，那这点呢我们也跟大家探讨一下。第四个问题呢，台湾大选是不是改变了国际格局。好，那最后大家比较关切就是中共会因为这样子而打台湾，我想这是大家最核心的问题，对不对？好，那我们从这里开始。所以第一个想谈谈就是当前世界格局有哪些热点，有哪些事件呢可能彼此关联甚至影响到台湾。第二呢，我想谈一个比较抽象的观念，过去我公开谈过，但今天呢我想有必要拿回来重新谈一下，就是到底国际秩序有多重要。第三点就是如果国际秩序这么重要的话，那么欧美的国家看俄乌战争他们看到了什么。我一句话说完，他们看到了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教训跟第三次世界大战可能会来临。所以我回头要看一下第二次世界大战对于欧美国家的领袖带来什么样的教训，而他们怎么联系当前的国际关系。第四个部分就是在这个美中关系当中美国到底怎么样去应付中共。第五个部分就是如果大家对中共这么在意的话，那全球现在怎么看中共，然后怎么起来捍卫台湾。第六个部分呢，我很快谈一下我们的总统跟立委大选跟他后面所带来的国际意涵跟两岸意涵。那最后呢，我想谈谈就是中共跟国际对抗的有一个结构性因素，而这个结构性因素有没有因此而改变，特别是有没有因为台湾大选而改变了这个国际性的这个结构。那各位明白我架构之后，我们从这里开始谈起。请各位仔细看一下这个地图，请各位看一下这一大块的绿色呢是俄罗斯，旁边就是波罗的海三国，这个是白俄罗斯，这个现在就是被打的乌克兰，这个叫摩达维亚，这块叫做黑海，然后罗马尼亚啦、波兰啦、斯洛文尼亚啦、匈牙利啦等等啊，这些国家呢，这就等一下我们要讲的国际局势的第一个部分。第二部分呢，就是现在这个刚才讲的这哈以战争，灰蓝色的呢是地中海，这个向下插的尖刀呢是以色列，这一块是巴勒斯坦，这一块呢就是加沙走廊，战争现在就在这边打。这边是黎巴嫩，这边是叙利亚，这边约旦，这边沙特阿拉伯，这边是伊拉克，这边就是故事的主角之一的伊朗。然后这底下呢我们没有秀出来，这是安曼，这是也门，那也门的叛军呢就在这地方去伏击红海的商船。好，我们再往下看，当前世局呢是有一些热点，请各位看一下。第一个是俄罗斯打乌克兰，原来俄国以为几天就可以打完，最多一两个礼拜打完，现在打进了第三个年头，2022年2月24号打到2024年，快要打满两整年了。所以现在会怎么走我们不知道，但是看起来俄国要获得全面胜利不太容易，但是乌克兰反攻似乎还有相当的困难，所以打成了一个僵局的第一个部分。第二是哈马斯打以色列，那现在这个动向呢还不太明朗，但是看起来以色列应该会打赢，但是问题以色列就算打赢了加沙之战，他在国际舆论乃至在国际的媒体当中他的形象有没有受到影响。
再来就是真主党会不会参战，我们现在的判断就是真主党参战的机会并不大，除非伊朗认为我真的要从另外地方去帮助哈马斯，那我才会去鼓动真主党参战，所以这个机会并不大，但是我们并不能完全排除的第二点。第三点就是刚刚讲的，在红海的地区呢，胡塞的叛军在袭击商船，扰乱了欧洲跟印太之间的这航道运输。那么这个问题呢，在座如果是经商的朋友相信有点感觉了，因为有些东西原物料呢可能涨价了，然后货运呢涨价了，甚至呢你的货柜呢可能到不了，或者说要来呢要迟好几个月，所以它对这个国际的这个经济或商业的这问题影响是比较大的。所以当这个战争消息一出来，我就说美国跟英国最后一定会出手打他们，但是是不是能够打干净不知道。为什么？这些叛军是很零散的，他们的据点很零散，他们的武装也不是一个很完整的军队，你打了之后他回家 他躲起来，他要么当海盗要么去种田，过两天你美军走了他又出来又骚扰，所以有点麻烦，他不像是正规军队打败就打败了，所以这事情呢有可能会拖一段时间，但规模应该会缩小。好，第四，这个消息大家一般不太注意到，伊朗在最近呢打了伊拉克跟叙利亚的一些基地，理由是在当地有一些所谓伊朗的这些反叛分子呢在攻击伊朗，然后用伊拉克跟叙利亚当作基地，所以伊朗借口去打了。理论上规模应该不会扩大，除非伊朗想用这个手法去侧面的去帮助哈马斯，否则应该不会扩大。因为当初这个哈马斯打以色列，以色列要还手的时候，美国立刻派了这个航空母舰进到这个地中海去，进到地方呢他就讲了，他说任何方面各方面不得轻举妄动，不得扩大战端，换句话说美国要镇压当地的局势，其实主要目标就是伊朗，所以伊朗是把这点看在眼里面的。那么美国呢也已经把讯号发出来了，那问题是现在双方如何衡量后面的这轻重缓急而决定怎么走。第五点注意到人可能恐怕更少了，在黑海跟里海之间呢有三个小国家，乔治亚、亚美尼亚跟亚塞拜然，大陆把亚塞拜然呢翻译作阿塞拜疆，但同一个国家，亚塞拜然比较亲俄，亚美尼亚比较亲西方，然后双方呢几百年来有领土的跟民族的纠纷一直没有停下来，只是当年都进了苏联里面之后被苏联压住了，所以问题不严重，等到苏联一解体了，然后俄罗斯不太管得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两亚的冲突重新开始，所以最近呢亚塞拜然又去攻击亚美尼亚，但是亚美尼亚呢跟北约有比较密切的关系，所以将来北约会不会出手，会不会插手管这件事情我们不太确定，但是呢即便是俄罗斯也未必愿意看见这件事情的扩大，所以这件事情扩大的机会理论上应该不会太大。这第五点。第六点我们都要注意一下，普京跟金正恩那现在互访，第一个访问已经完成了，第二个访问呢即将要开始。现在我们不确定，因为我们现在发现一件事情，当两个人坏人不管是公开见面还是偷偷见面的时候，一定在阴谋策划什么东西，这我们的认识。现在这两个家伙公然见面了，他们谈的应该不只是金正恩是不是要继续提供更多的炮弹或者说更多的武器给俄罗斯去打俄乌战争，还是说他们的策划更大的事情，这点我们不确定。但是关注国际新闻的人我相信注意到了，现在美方有人跳出来讲说南韩要小心，因为看起来金正恩有想对你们动手的意图，但是美国这讲话并不是官方讲话，美国是有智库跟一些学者跳出来讲话，这些智库这些学者讲话是不是官方授意还是个人意思我们不知道，但是就是北韩对南韩可能有所动作，这个我们不能排除。大家不要忘记多年前的韩战就是爆发之后台湾才活下来，这次再爆发韩战的话对台湾有什么样的冲击，这点我们正反是很难逆料的。
所以如果说普京跟金正恩见面，普京当然会鼓励金正恩呢，你试试看碰碰南方看看，他当然会这样鼓励。对普京来说，他现在俄乌战争打到焦头烂额，如果美国为首的北约跟欧洲国家再大力去支援这个乌克兰的话，那俄罗斯呢恐怕更加吃力。所以对俄罗斯来说，天下大乱，越乱越好，就是每个地方爆发战争，不管你大小，只要能够爆发战争，能够让大家分析一下，不要再管我这个地方，他都很高兴。中共其实也是这个想法。好，那现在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普京有绝对的动机希望北韩去打南韩，那问题是北韩会不会这样做？因为北韩想打南韩或北韩想统一，这是全天下都知道的事情。问题是北韩要去打南韩，他必须得到中共的点头，不是说他想打就打的，而且他也必须考虑南韩是美国的盟邦，你打南韩等于把美韩联盟打进来了，所以你会不会做这件事情他要考量。那么也就是说，金正恩他要评估各方面的动态，他才考虑说我要不要做这件事情。那最后就我刚刚讲的，中共怎么看北韩打南韩，对他来说好还是不好，所以他还得仔细评估所有这些事情。各位再回头我们再看一下哈，俄罗斯打乌克兰还没打完，哈以战争还没打完，真主党可能参战，和这个红海的胡塞叛军还在袭击商船，然后伊朗打了伊拉克跟叙利亚，亚塞拜然打了亚美尼亚，普京跟金正恩见面了，所有这些告诉我们世界局势有点动荡，世界局势有点动荡。那么也就是说，对于国际主流国家来说，他们认为世界秩序受到挑战了，那么我们要不要进来维护，我们怎么样子才能维护这世界秩序。那世界秩序的重要性呢，我们等会再说。好，这地方现在各位有一个基本印象了哈，我们再往下看。第八点，北约呢在前两天开始进行了一个非常大规模的军演，这是苏联瓦解以后大概是最大规模的军演，31个成员国加上一个这个准成员国瑞典全部出兵参加。然后他们测试的演习测试的目标就是，万一我要跟一个强大如俄罗斯般的国家打仗的话，我们要怎么办，我们北约国家之间如何配合。演习的时间从1月24号开始到5月，5月什么时候他们没有说，所以光看这个时间大家晓得至少3个月，这真的是一个规模很大的军演。规模大到什么地步呢？战舰出动了50艘，战机出动了80架，战车1000多辆，总共是9万兵力，这规模是相当惊人的了。然后呢，他们宣布成立了2个委员会，然后一个计划书，后备动员数位政策2个委员会，加上民防应变计划书。委员会看起来是比较临时的，随时可立可拆，但是计划署它这个署的话听起来就是比较长久的东西。换句话说，北约会不会利用这个机会成立几个相对固定的委员会或者计划署来准备对俄国等国家作战，不是说他要主动出手，而是说他要去应战的话，那么这件事情我们必须列入考量。好，再来，德国派了5000人进驻立陶宛，这是2次大战之后德国首次的动作。瑞典呢答应我派一个营，然后呢去拉脱维亚驻军。请各位听清楚啊，德国要派兵到立陶宛，瑞典派兵到拉脱维亚，然后瑞典还要参加北约的行动。再来，芬兰跟丹麦跟美国协议了允许美国驻军，然后呢允许美国处放军备。上个礼拜国际上传言俄国可能会攻击北约成员国，譬如说波罗的海3国。我们虽然判断它只是一个恐吓，恐吓欧美国家不要继续援助乌克兰，否则我就出兵，但我觉得这机会不太大。因为俄国打乌克兰都打得这么吃力的话，他敢跟北约全面作战，那是一个比较难想象的事情。乌克兰是没有核子武器的，北约的很多国家是有核子武器的。第8点，
大家可能也听说了，传说德国最近的兵棋推演是跟俄国作战，我们要怎么打？然后第九点，波兰的副外长出来讲说，欢迎德国驻军，也欢迎盟国的任何帮助。但大家不要忘记，波兰现在有10,000名美军进驻，他还要求有更多的外军进驻，表示说他对国际局势判断是比较紧张的。再来，波罗的海三国，爱沙尼亚、拉脱维亚跟立陶宛，他们三国出来签署了这个条约，我们在接连俄罗斯跟白俄罗斯边界要建立一个共同防御区，包含反机动防御工事，强化导弹跟火炮的合作。所以基本上大家感觉是山雨欲来风满楼，中共、俄罗斯、朝鲜跟伊朗联手起来挑战国际秩序。所以主流国家的看法就是，这就是专制集团对我们民主国家的挑战。看起来第三次世界大战好像在酝酿当中，但如果这场战争爆发的话，最后就要走上核子大战，双方都有核子武器。所以现在欧美国家的大战略，我在别的地方讲过，我再重述一次，欧美国家的全球大战略分西东两线，西线就是要打败俄国，让他没有力量再扩张或者发动下场战争，在东线要吓阻中共，阻止他攻击台湾。但对台湾来说，我们对国际局势要了解，我们要有所警惕，也要防止中共的误判。那现在我们来谈谈国际秩序，也就是任何社会你要正常运作，不管是这国内社会也好，国际社会也好，你要正常运作，你必须要有一个基本的秩序。国内的秩序靠政府维持，国际的秩序，国际是没有政府的，联合国不是国际政府，所以国际的秩序就必须靠强国出来维护，或是强国集团互相协商之后达成一个共识，然后形成秩序。但是一旦秩序被破坏的时候，那你也不要做生意，我也不必出去郊游，然后大家都不必交流了。换句话说，国际秩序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公共财，这公共财要么由一个强国提供，要么由多个强国相互协调而提供。但是国际秩序一旦被破坏的时候，任何国家没有办法再往下存活。所以现在扮演国际警察的角色的就是美国，他负责提供国际秩序。所以大家说啊，你们亲美，你们抱美国大腿，不是，你是了解国际形势。你不抱国际警察大腿，难道你抱国际强盗的大腿吗？所以如果国际秩序这么重要的话，那么被破坏的话会怎么样？请各位很快看一下，第二次大战之所以爆发，因为1935年到1936年意大利打了伊索比亚，1936年希特勒打了莱茵谷地，1936年希特勒介入西班牙内战，1936年德意日形成三国轴心，1931到1937年日本蚕食中国的东北华北，1939年德国进攻波兰，二战爆发。差不多这段时间苏联去打了芬兰、波兰跟波罗的海三国。问题是意大利、日本、苏联、德国为什么这么大胆？因为当时的国际联盟没有能力也没有胆量阻止。当有一个国家破坏国际秩序不受到制裁的时候，第二个国家跟进，第三个国家跟进，国际秩序就破坏了。国际秩序一旦破坏，世界大战就要爆发。这就是欧美各国现在对乌克兰战争、跟对哈以战争、跟对台海紧张情势他们的基本认识，而这个认识台湾提到的人并不太多。那么美国这段时间呢，在看这个国际秩序的时候，他第一关切就是中共，所以对中共呢，他有一个一般性的作为，贸易战啦、关税战啦、科技战啦、经济制裁实力清单啦、抓千人计划等等，那加上外交竞争，这一般性的作为。然后高科技脱钩，禁止美国高科技人才为中国工作，查禁孔子学院，禁止美企投资中共的这些等等领域，审查在美国上市中期的会计报表等等，然后逼迫下市。但是比较主要的，在包括台湾的部分，美国怎么应对中共？第一，多次的军售，值跟量的提升；第二，高官多次发言力挺台湾；第三，放宽跟台湾的官方往来；第四，提出多项有台法案，也联合多国共同力挺台湾。
再来是高级代表团来台湾，现在还有几个团在台湾呢。第六就战机战舰定时不定时的巡航台海周边。第七，美国特战部队进驻，然后协训国军。第八，这点被某些人批评很厉害的，就是美国25家主要军火商来台湾访问，然后谈合作。他说：“哦，要把台湾建成军火库，把台湾推上战场。”不是的，看第九点，考虑在台湾设立武器库，一旦战争爆发的时候，不必从外地运武器进来，直接在这边就拿武器用了。换句话说，缩短了运补的时间。反过来说，就提前形成了吓阻的力量。政要多次发言，明确讲不可以打台湾。十一，美国在周边，在台湾周边地区增加了基地，增加了驻军。从南韩到日本，到菲律宾，到越南，到澳大利亚。十二，增加本地区的演习，单独演习跟联合演习。第十三，各位在新闻上偶尔可以看到的，美军跟共军在空中跟海上对峙情况增加，这些事情都是环绕台湾而来的。好，这个我就不详细说了。这个是美国前两年通过战略竞争法案。我们讲一个重点，请各位看第四点，美方要与可信赖的伙伴洽签数位贸易协定，特别点名台湾、欧盟、日本跟五眼联盟，然后每年固定拨款进行建设。换句话说，很明确的在这个战略竞争上面，第一点名中共，第二力挺台湾。那么除了美国之外呢，全球许多国家跳起来支持台湾，但是如果不整理的话呢，大家看过去可能就忘记了，所以我这边帮大家整理一下。2023年去年4月份，欧洲议会特别开会讨论台海和平问题，发言的议员基本上一面倒的批评中共，力挺台湾。譬如说欧盟外交政策代表，就是欧盟外交部长波瑞尔讲了，对于欧中关系有四个关键词：价值观、经济安全、台湾跟乌克兰。然后请各位看最底下括弧里面，台湾明显是我们地缘政治周围的一部分，台湾对欧洲重要性不只在道德面，还有重大的经济利益，而欧盟要如果要角色的话，就必须要表达立场。台湾有多少人会说欧洲是我们台湾地缘政治周围的一部分？大概没有吧。但是欧洲人这样讲，欧洲说台湾是我们地缘政治周围的一部分，换句话说，他们对台湾的重要性比我们自己估计可能要高很多。再来，刚才讲的这个欧盟执委会的主席冯德莱恩，他说中国跟欧盟都改变了，所以我们要改变我们的这个战略设想。欧盟持续在一中政策下面呼吁和平，强力反对改变现状，尤其是使用武力。然后 G7 外长会议声明要捍卫台湾。英国外相科维利明白问中共说，你们为什么在成平时期打造一个我们看过的历史上最大的中国军队？这种事情我们在历史上看过两次，第一次是拿破仑，第二次是希特勒，你现在是第三次，你要不要把你的意图说清楚？这是英国外长去年四月份特别讲的话。然后刚才讲到欧盟外交部长波瑞干脆投书，请各位看最底下，这也是为何我呼吁欧洲海军巡逻台湾海峡，展示欧洲对此至关重要地区自由航行权的承诺。欧洲外长呼吁欧洲海军巡逻台湾海峡。 G7 联合公报讲了同样的话，北约峰会公报，中共明示的野心和胁迫性政策挑战我们的利益、安全与价值。公报两次称中共对北约构成挑战，他讲了各种具体的部分，然后批评中共试图控制关键科技跟产业基础建设等等。
然后请看下一点，谴责中共企图推翻以规则为基础的国际秩序，包括太空网络跟海事领域。换句话说，北约对中共讲话是非常重的。那现在讲到我们台湾的选举了，选举结果各位都很清楚，我们不需要多说。现在全世界几十个民主国家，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前没有民主，二战之后才发展民主，然后走出来的国家有那么十来二十个，就我们叫做第三波民主化，台湾就其中之一。台湾走到了全民普选，票票等值，大体公平，而且是真实的竞争，这个词我现在不解释了，但在学术上它有特别含义的。台湾经过了几次的政党轮替，所以民主巩固已经确定了。所以我对台湾民主政治的评价，大家有很多批评。我今天参加完这个活动之后，回家打开电视，晚上八点到九点，很多台都在批评台湾的民主政治，没有错，我也基本同意。但大家不要忘记，在全世界200个国家里面，台湾民主政治的发展，我有八个字的评语：比上不足，比下有余。上面大概不到30个国家，下面呢大概170个国家。所以台湾的民主政治站在全世界什么地方应该很清楚了。所以中共的界选有军事手段、经济手段、文宣手段、统战手段跟黑道，这些我都不需要多讲了，我打出来就告诉各位说，哎，我也知道，这才是我们特别要注意的。他现在借选用到了这个旅游团，请了旅长啊、退将团啊什么等等，然后台湾的亲共社团啊跟政党呢也在帮忙，那有一些呢比较亲中共的陆派的政党跟社团也在帮忙。我比较担心是黑社会，将来中共统战成功，黑社会统战成功，里长这两者一结合，将来黑社会就会盯台湾的这里长，然后去盯票柜，可以动员，可以催票，可以盯票柜，最后定奖惩制度，就直接影响到台湾的选举，也影响到票柜，这才是我们要担心的。所以有没有效果呢？有一点点效果，但如果说我们现在防止的话还来得及，如果现在不防止的话，将来可能很危险。那个问题我们等会再说。很多人不太了解台湾对美国跟对全世界的重要性，所以常常讲说啊，我们如果做错事情中共就要干什么，不对的，不是这样子。如果台湾丢掉的话，请各位看第二点，半导体产业就没有了，美国跟民主国家的很多经济就垮掉了，这点等一下杨瑞麟先生会讲得很清楚。第三点，台湾 是世界主流国家民主伙伴，如果丢掉的话意味着专制胜利了。第三，如果台湾丢掉的话，美中对抗美国输掉了。然后台湾拥有巨大的优势呢，大家常常会低估，请各位看最后一栏，我们说护国神山吗？对，事实上是护国群山。台湾在全世界的半导体生产里面占到 22%， 高阶的部分占到 90% 上下。如果台湾被拿掉的话，我就不细说了，请各位看一下，这是初步的估算，美国 GDP 下降 6.7， 然后全球 GDP 下降 10.2， 大陆会受到 17% 的打击，然后台湾如果被封锁的话，台湾大陆全球都受到影响，这是初步的估计。台湾海峡的航道每天有 48% 的货柜人经过这里，如果台湾海峡被封锁的话，那么国际贸易基本就停掉一半。所以换句话说，没有多少主流国家可以忍受台湾可以丢掉的，美国、欧洲国家、日本、韩国、澳洲跟加拿大都不可能放手，更不要说它是美中争霸的第一张骨牌。所以这样就可以看到，为什么这次选完之后，全球有100多个国家来祝贺台湾，美国祝贺了，英国的祝贺，请各位看一下啊，看倒数第四行，下议院的外交会主席柯恩斯说，台湾是我们的朋友与盟友，好像70年我们没有听过这句话了。英国人说台湾是我们的盟友，然后外委会说不接受中共对台湾的立场，
台湾应拥有台湾所追求并应得的主权。这话是非常重的话。英国七十几年没有说过这句话，这是外交委员会说的。日本讲的话，欧盟讲的话，德国讲的话，更不要说台湾的半导体晶片，台湾跟乌克兰战争之间的联动关系，所有这东西就是欧美国家面对台湾的问题，必须捍卫国际秩序，捍卫共同价值观。所以一方面是民主跟专制的对抗，另外一方面针对中共呼吁和平，吓阻他进犯台湾。那么美国具体的支持，第一派团来，选举前发布消息，选后就立刻团就来了。然后很多人没有太注意到这消息，在我们选举当中，美国的航空母舰卡尔文森号停泊在台湾东部，这是具体行动。好，这个是我过去说过的，我就不再详细重复了。中共跟国际主流国家他们的对抗形成一种结构性的对抗，第一是国际法跟国际秩序的问题，第二中共渗透跟掌控国际组织篡改游戏规则的问题，第三中共渗透分化跟美国跟欧美的社会的问题，第四一带一路的问题，第五更重要意识形态跟价值观的冲突的问题。所以欧美国家都说这是两个体系的对抗，这话说的再清楚不过了。但是中共被自己文宣骗了，他说我们现在东升西降，然后东升西降到了东强西弱的地步，所以欧美国家认识到中共不是和平崛起，所以前面列了一大堆欧美国家对于中共的批评，表达了他们对这问题的立场。他们认为中共不是和平崛起，要跟美国争霸，要摧毁现存的国际秩序，要摧毁普世价值。所以美国跟主流国家画下红线了，表面看起来红线是南海，日本跟南韩，但现在真正的红线在台湾。但我想提醒各位，就是台湾这次大选结果没有改变我前面所说的这些结构，就现在可以做结论了。所以民主不是白人的专利，华人也可以有民主，民主对抗共产专制，台湾的大选证明民主这方获得了一次胜利。全球力挺台湾的民主，但并不说全球力挺民进党，他们支持的是台湾这个选举的制度跟选举的过程，谁当选可能他们都是这样说。在他们看起来，台湾的民主是第三世界典范，但对中共来说这是他最害怕的东西，所以他企图恐吓我们，但他失败了。中共非常清楚，大陆老百姓在问，如果台湾可以大选，可以自由选自己的官吏跟领导人，我们大陆为什么不可以？所以刚才我说了，台湾大选没有改变我前面所说的世界格局。中共如果要打台湾的话，刚才讲的是外在因素的限制，内在因素我们过去说过，今天就不重复了。而大家认为中俄朝一四国联手挑战国际秩序就是民主对抗专制，大家担心第三次世界大战，大家担心核子大战，所以必须阻挡他们。而他们的大战略我们刚说了，再重复一次，西线是要打败俄国，打到他断手断脚，让他没有力气再发动下场侵略，东线是吓阻中共，阻止中共打台湾，但是我们台湾自己要有所准备，要有警惕。那讲到这里呢，即便我没有再听到铃声，也应该停下来了。谢谢大家，谢谢。